主战席台下支持者高喊动算，市长卢秀燕戴上粉色口罩，搭配粉红主视觉，凸显妈妈市长形象。联合报去年、今年都做这项民调，哪一个城市让市民朋友觉得最幸福？台中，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感动。 也许是因为之前被对手蔡其昌炮轰，台中市长施政满意度在全台22县市当中只排在后段班的第17名。卢秀燕赶紧搬出联合报民调，强调这里是台湾最幸福的城市，年轻人都抢着移居台中。 除了这项排名，卢秀燕也搬出更多数据。根据远见杂志2022年的统计，台中市为全台生活品质最高的城市，其次是桃园市以及彰化县。远见杂志的8项指标，它几乎都是落后，像治安也最后一名，环境也最后一名。所以我想，每一年都有评比，白纸黑字在那里。 排名数字白纸黑字，对手蔡其昌在搬出其他数据打脸卢市府。9次大选，我从来没有看过一次选风这么败坏，最后抹黑发黑函，有没有可能？有，有没有可能制造大量的谣言？我们也很担心，因为这几个月来，我们受到卢市长这样的一个打压。 这么多的奥布都来针对我们，再度隔空互呛，蓝绿决战台中。随着选战进入倒数，选情也越来越激烈。新新闻孙云芳、赵建麟采访报道。